欢迎到进来新闻现场。去年的莫拉克风灾过后，台湾南部的山区地形有过大的变化的。讲讲初半日南部的大地图对灾区又会造成影响。成功太好的邮测实验室，如透过V2号卫星传过来的画面来分析，而能认为讲，一百地图过后地形无太大的改变。不过讲讲呢，因为有地图也造成土石特殊的系风水起来。也會有嚴重嘅傷害。成功大學繞測試研習當中，大家無限複製從衛星傳咗來最新嘅畫面，希望做啲加強了解地圖災害對南部地區天貌嘅影響。初步看起來並冇太大改變。我教授分析，在東小港地圖之後，乃是送土會出現險災危機。那麼這些山崩下來的土石呢，可能在這次地震當中都已經更加的鬆動了，所以。可能在今年梅雨季節甚至汛期來的時候呢，只要一點小雨就有可能會釀成災害。兩年因為受到天氣影響，進行下盤還無法度完全的呈現地圖之後天貌變化。我從兩張衛星相片看起來，就能看到對甲間後有乃少變態的現象。台21線上，那我們透過災前跟災後的影像比對，在這個影像當中，紅色區域的，就是我們所辨識出來疑似發生小規模山崩的地區。台灣的天貌對莫拉克風災之後有動態變化，對繼續接的南部地區出現嚴重影響。小港禮拜嘅大地圖對災區傷害會擴大，教授強調，雖然從厲害衛星相片看起來，地形冇乜嘅改變，我地圖出現山區乃是鬆動，國家每預計嚴質水道咧，所以呼籲民眾提高警覺，係講發布警告，停在嚴質處理，避免造成嚴重傷亡。係咁綜合報道。